美食向台北，台北美食月正式启动。哇，希望大家在今天开始，九月十六到十月十六号，都可以透过我们这些酒驾业者在台北吃美食，享好康。台北市商业处推出为期一个月的台北美食月活动，结合九家便利支付、美食及外送平台业者，有超过8000家餐饮店家参与，邀请民众来消费，有机会获得总价值10万元与最新的 iPhone 14。这一次我们美食在台北，台北美食月，我们结合了9家的包含美食便利支付的，还有外送平台的店家一起来合作。那么也超过台北市有超过8000家的这些餐饮店者都来参加，那么有很多优惠活动。那这些美食便利支付的这个业者也都个别提出了不同的这些奖项，跟这个补助。那当然我们最后有一个最大奖，就是10万块的奖金以及最新的 iPhone 14。那都欢迎大家来有吃又有拿，然后享受台北的美食。有关奖项的部分呢，其实我们把最新的 iPhone 14纳入我们的奖项，那我们总奖值包含邮政礼券等，总共会有总价值将近10万块的一个总奖值。那这边呢，我们可以在各个平台里面做消费，消费完之后呢，我们最后会把一个总抽，等于说大家各个平台里面会回馈到我这边来之后，我们会由市府这边来协助做一个总抽，抽出一个大家共同的一个奖项。台北是一个美食之都，那这几年来我们一直在强调推动美食在台北，那么每一年都会有特别的活动，那么今年也是希望包含第一波的稻田甲邦嘎，跟着第二波的台北美食月，都是希望大家能发现台北的美食，那么而一起来享用，那同时来塑造整个台北是一个美食之都的一个意象。这一波的台北美食月，我们特别会选择跟这个9家的这个便利支付来合作，是希望说，因为现阶段尤其在疫情之后，大家都已经习惯哈用手机滑一滑，然后就去订餐，然后或者是外送。那么在这样情况之下，我们也希望借重这样的一个气氛氛围呢，那就直接跟这个知名的这些9家的这些，不管是外送或这个便利支付的店家合作，来扩大这样美食的宣传。这次参与业者纷纷推出总计130万元的消费者回馈方案，如提供50元消费抵用券，或是折扣优惠、满百折价等方案，提高民众消费动机和意愿。我们目前提供优惠是每个会员我们提供满1200块，然后折200的这个优惠服务。那除此之外呢，其实这次用完之后，我们算了一下，应该还会再加码一些啦。对，那这就是等这一次活动来看一下它们的成效。我们的 Easy Table 其实是全台湾最大的餐厅定位的优惠平台。然后我们的餐厅现在大概有1000多家，那台北市这边其实就占了非常大的家数。那这一次我们推出的优惠呢，就是在只要我们的所有的民众在Easy Table 上面定位台北市里面的餐厅，那我们家就是加码回馈到最高 10%。我们是统一集团旗下的本土的外送平台，那除了生鲜杂货一样，用一些美食外送，像是巷内街口的小吃啊，或是连锁企业的集团等等的美食，我们都会做一些特别的优惠。所以其实你在上浮动的时候，你可以找到一些独家优惠或是特别超杀的好康。我们这次推出的是满300就折70块的专属台北市的优惠。除此之外，我们邀请了非常多的店家跟我们一起做了满额折50的优惠，也就是说总共你可以在300折到120块这样子的超值6-7折的下杀，所以是特别为了台北美食月做的特别的活动。Mano 其实是一个吃喝玩乐预定的品牌，所以虽然我算不止餐厅，还有其他很多的产业，但餐厅的确是我们上面的消费者最喜欢的一个预定的服务。那这次我们为了台北美食月，我们其实也提供了非常多的优惠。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在餐厅预定的时候，可以满1000就折100，而我们也有提供外送服务，那外送服务更杀了，满500就给大家折100元的优惠。那会员专订呢，我们还有 1% 到 3% 的消费回馈金，然后再加上美食折价券100元一张。那房配一直是跟金融机构一起合作的一个支付，那我们除了在行动银行的 APP 和台湾行动支付 APP 都可以使用，那这就是我们的特色。那我们这次台湾配推出了什么样的优惠活动呢？那这一次呢，我们响应这个美食节的活动呢，大家只要使用这个台湾配，每60元以上，我们就可以抽奖哈。那最高的奖项是可以有101美食卡的1万块的这个美食卡，大家可以去享用。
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这次有加码，好，那我们其实还有个好康活动二，那响应这个 iPhone Pro Max 上线，所以呢，到年底前呢，大家只要在台北美食月的这个店家呢，我们都可以抽奖，最高可以抽到这个 iPhone Pro 14的这个 Pro Max。一卡一付，悠悠付帮你付，那我们这次也很高兴能够参加市府这个台北美食月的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所以我们悠悠付会跟大家一起喝了这会的汤菜，这次我们也提供了大概有62个不同的奖项的一个抽奖的一个回馈金，那总共回馈的金额有从15,000跟2,000不等的这样的一个名额，那希望大家能够尽快先加入优富这样的一个会员，然后享受美食以及抽奖的一个好康。就是除了支付之外，我们还有结合各式各样的大家日常会用到的功能，就所以很开心这次可以跟台北政府合作。对，那我们这次的方案其实就是在台北市指定的饮料品牌，我们可以享8折优惠，然后单笔上限最高是30块。对，那我们于活动结束后当周就会抽出300名消费者可以享到100块的接口币回馈，就是额外多100块的接口币。除了享有与平台合作的折价，在9月16号到10月16号内，在指定店家消费不限金额，就可以参加市府加码抽奖活动，等于说是多重优惠，鼓励民众踊跃吃美食拿好康。记者温俊台北报道。